天生我材必有用，一直不知怎么用。人生如戏，我穿帮；人生如歌，我跑调；人生如梦，我失眠。都说钱不是万能的，大家好，我叫万能。还有什么？但是从气质这个角度来说，这么多年就在我手里拿捏的都死死的。清凉小背心，青春的模样，春心荡溢着微凉。你还好吗？是否一家人啦？我还是那个小光棍，青春你打烊，岁月匆忙。让爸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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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谁家呀？又炖排骨了，天天炖排骨，天天炖排骨啊！有没有考虑过别人的感受？炖排骨能不能把窗户关上啊？